The Ministry of Secondary Education has developed a distance learning platform in collaboration with Minpostel, CRTV, UNESCO, and UNICEF for students of secondary education in Cameroon. A series of lessons taught by qualified teachers. For secondary school students learning has never been easier with distance learning. An initiative by the Ministry of Secondary Education under the stewardship of Professor Paulina Lobalyunga in collaboration with the Ministry of Post and Telecommunications, CRTV, and UNESCO. And UNICEF, we are introducing distance learning as another teaching and learning method, which is different from the traditional classroom setting that you are all used to. In the distance education mode, you are not with the teacher in person, so take your time, relax, listen to the teacher, take down notes, and visit the following links for any questions or answers to your question. Take it in your stride. Nana Valyunga, Minister of Secondary Education. Hello everyone. 大家过得怎么样？好吗？好吗？大家都好吗？对，非常好。老师今天也过得好，好的。大家还记得老师上次给你们一个作业？老师上次给你们一个作业，谁没有做作业？谁？你做了吗？啊，你也做了，好的，非常好。我们现在呢，先批改上次给你们的作业。好，这是作业的内容，大家听老师在读作业。作业是什么？用脸书传播方式，互联网，谷歌。填空，好。接下来我们批改这个作业，老师给你们看一下正确的答案。好的，好，第一个句子，互联网对社会有好处和坏处，好吗？互联网，第一个答案是互联网。好，我们接下来看第二个。我在脸书认识了很多的新朋友。三，手机、电脑、电视、收音机是现代传播信息的方式，好吗？好，第四，很多学生使用谷歌，学习。好，这是作业，谁都对了，你对了吗？啊，你也对了，好的，非常好，好。今天的课呢是语法课，我们今天的课是语法课。通过这节课呢，你们要学会怎么使用可以来表达懂和请求，好吗？我们今天的语法点是这个可以。好，老师先让大家读一下这些句子，你们看，有一个句子，第二个句子，第三个句子，以后有三个句子。
大家先听老师读，听老师读。一，妈妈可以用互联网。老师再来一遍，妈妈可以用互联网。好，老师读第二个句子。学生可以读生词。老师再来一遍。学生可以读生词。好，第三个句子。姐姐可以说汉语。姐姐可以说汉语。好的，老师给你们几分钟几个秒再看第一个句子第二个句子，然后老师问一个问题。大家都看都看。好的。那老师有一个问题想问你们。刚才看的这三个句子有什么一样？哪里一样？有什么共同点？共同点就是一样的意思。三个句子都有什么一样？第一，妈妈可以用互联网。二，学生可以读生词。三，姐姐可以说汉语。这三个句子哪里一样？谁看到了？对了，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可以，你们看，第一个句子有可以，第二个句子有可以，第三个句子有可以。好，这个可以呢是什么？我们怎么使用可以？大家看一下，三个句子又回来了，可是现在老师标出了一些颜色，你们看，这是蓝色、红色、绿色。好，可以呢，这是可以的地位。比如说，老师现在是可以。可以的前面有什么？我们看一下，妈妈、学生、姐姐，这是都放在可以的前面。可以前面有什么？对了，这些都是名词，非常好。那老师，名词是主语，老师教这些主语。我们现在看可以的后面，这个绿色的部分是可以的后面，好吗？可以的后面有什么？我们看，用、读、说。老师再来一遍。用、读、说，这三个词是什么？谁知道？对了，这三个词是什么？动词。所以我们说可以后面我们放什么？动词。好，动词后面呢有互联网、生词、汉语。互联网、生词、汉语，这三个词是什么？对了，非常好，都是我们的宾语。好，大家谁能猜一下可以的语法格式？谁？对了，我们看一下，可以呢？我们怎么使用可以？一个主语都是主语加可以加动词，动词加宾语，宾语，明白了吗？对，老师再来一遍，可以的格式是什么？主语，主语加可以加动词
加冰鱼，大家都懂了吗？好的，老师给你们做一些练习。好，是什么样的练习？看读说话，好吗？看读说话，老师给你们看一些图片，然后大家按照这些图片的内容来造句，可以造三个句子。老师先举例，好看，好，大家这是什么？大家还记得吗？对，这是互联网，我们上次学过了互联网。好，现在老师让大家用互联网来造三个句子。好的，大家造，想思考一下我们怎么造句呢？好的，大家看一下老师的句子。第一个句子是一个疑问句，后面有吗，还有这个疑问句，所以第一个句子是一个问题，第二个呢一个回答，第三个也是一个回答，可是在第三个句子有不，大家知道不的意思吗？好，非常好，大家很棒。好，听老师读第一个句子。你可以用互联网吗？你可以用互联网吗？你可以用互联网吗？好，你可以用互联网，你可以用互联网。老师知道你们可以用互联网，所以老师同意大家可以用互联网。第二个句子呢？你不可以用互联网，你不可以用互联网。谁不可以用互联网？啊，你不会用互联网吗？好的，你以后学习。好，大家看第二个图片，这里有一个人啊，这是什么？这是门口，门口开了，他想出去，他想出去，他想出去。好，大家造句。好的，大家看一下老师的句子。我可以出去吗？我可以出去吗？怎么回答？你们在教室里，然后有一个人想出去，出去，然后这个人，这个学生就向老师问，老师，我可以出去吗？如果老师同意你出去，老师怎么说？你可以出去，你可以出去。那如果老师不同意你出去，老师怎么说？你不可以出去，你不可以出去。明白了吗？对，我们再看第三个图片，这是什么？这是手机。好的，有一个电话来了，大家再看看一下，有电话来了，大家用接电话，这是接的意思，接电话来造句。比如说我们现在在教室，然后有手机，手机，老师的手机来了电话，这是老师的手机。学生在教室里不能有手机，这是老师，我的手机来了电话。然后我就向你们问，同学们，我可以接电话吗？同学们，老师可以接电话吗？大家怎么回答？老师可以接电话吗？对，大家看一下，
你可以接电话。 你可以接电话。 大家同意老师接电话好吗？ 如果大家不同意老师接电话， 如果大家不同意老师接电话， 怎么说呢？ 老师，你不可以接电话。 老师，你不可以接电话。 好的。 大家是什么？ 对了，这是大家的汉语书。 这是大家的汉语书。好，这个这里的词是什么？看书。看书。好，比如说我们现在在教室，我知道有些学生没有书。比如说我有书，可是我旁边的人没有书，然后我想看他的书，怎么说？ 怎么说？好，大家看一下。一，先问一个问题。同学，旁边的人是同学。同学，我可以看你的书吗？老师，再来一遍。同学，我可以看你的书吗？ 怎么回答？ 如果你同意让他看你的书，怎么说？ 你可以看我的书。你可以看我的书。那么如果你不同意，怎么说？ 你不可以看我的书。你不可以看我的书，好吗？ 老师可以继续吗？ 大家都懂吗？ 好的，我们继续。好，这里有一个人，他在做什么？他在做饭。嗯，这是饭，这是饭，这是油，这是一个人的手，他在做饭。好，比如说大家在家里，然后妈妈现在在 做饭，做饭。可是妈妈需要你们帮她做饭，明白了吗？妈妈需要你们帮她做饭。妈妈怎么问？对了，你可以做饭吗？ 你可以帮我做饭吗？ 你可以帮我做饭吗？ 如果你同意帮助妈妈做饭，你怎么说？ 我可以帮你做饭。我可以帮你做饭。不同意的话呢？ 我不可以帮你做饭。我 不可以帮你做饭。所以大家，我们今天学了什么？对了，非常好。我们今天学了可以，可以呢，是 it's a primary auxiliary verb, which means can, may, able to, possible. 可以 is often used in Chinese to express permission or give an authorization or approbation to something. 明白了吗? 好的。 大家看一下，这是今天的作业。 这是什么? 今天的作业。 今天的作业呢? 老师需要你们修改一些句子。 怎么修改? 比如说, 老师给你们一些词。 这是进来, 我妈，你们看，进来我妈，这些句子对吗？
对这些句子不对，所以正确的应该是什么？我可以进来吗？我可以进来吗？好吗？所以作业是这样做的，老师给你们一些句子，然后你们修改这些句子，明白了吗？好的，大家看一下作业的句子有哪些。一，老师读，大家听。老师读，大家听。一，出去吗？我，老师，可以。老师再来一遍，出去吗？我，老师，可以。大家修改这个句子。二，去你的家可以？我，老师再来一遍，去你的家可以？我。三，看朋友可以输我的？看朋友可以输我的？最后一个句子，第四个句子，不可以出去你玩。老师再来一遍，不可以出去你玩。好，大家修改这些句子，大家记住做作业，因为作业很重要，所以老师希望大家都能够做这个作业，然后我们下一节课来批改作业。大家，咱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大家现在可以下课。再见，学生们，希望你们都过得好，再见。